2023年高雄内门宋江镇创意大赛今天早上在南海紫竹寺热闹登场。那今天首度开放校外报名，来自全国各地的英雄好汉一共是有26队阵头华丽集结列队迎宾。那今年已经100岁的宋江镇国宝级师傅何国昭他也到场，市长陈其迈特别致赠匾额功在宋江，致敬他一生贡献。阵阵锣鼓声响彻云霄，高雄内门创意宋江镇大赛正式揭开序幕。开幕仪式在南海紫竹寺，文武阵头华丽集结，有别于一般的阵头表演，居然还穿插时装走秀抄袭金。内门宋江镇暌违3年强势回归，今年更盛大举办，首度开放校外报名，来自全国各地英雄好汉26队阵头轮番上阵。而内门最特别的三大平埔宋江镇，更为了展现文化传承，带来精彩演出。我们所有人更加了解我们内门宋江镇甲传统的板道文化。广邀全国宋江镇的这个顶头比武的大赛所以相信精彩可期。宋江镇国宝级人物何国昭师傅也来到现场，今年已经100岁的他，市长陈其迈特别送上匾额功在宋江，致敬他一生贡献。合照时跟着师傅摆出姿势，气势十足。宋江镇活动在228连假热闹开幕，1连9天，也欢迎民众来看阵头，体验内门文化。记者陈怡、庄继伟高雄采访报道。